哈利，感谢主。亲爱的弟兄姐妹、慕道朋友，主内平安。亲爱的弟兄姐妹、保罗朋友，主内平安。现在奉主耶稣圣名开始正道。现在奉主耶稣圣名开始正道。借着我们下午的机会，借着那么好的机会，要与弟兄姐妹们一同分享，要与弟兄姐妹一同的分享。芥菜种比喻中的三步，芥菜种比喻中的三步。芥菜种比喻中的三步，芥菜种比喻中的三步。我们一同来看一出圣经。那么，请看这出圣经，马太福音第十三章第三十一节到三十二节。马太福音十三章，三十一节到三十二节，三十一节到三十二节。马太福音十三章三十一节到三十二节，奉主耶稣名读圣经。伊又十个比喻对门讲：天国好像像橄榄人，有人提起正在城里，这恩是百姓里最小的。等到中期里，去皮皮各样的菜都大，且下了手，天上的喜鸟里实在也吉祥。感谢主，感谢主。在这一段圣经当中，在这十段圣经当中，主耶稣又用了一个比喻。主耶稣又用了一个比喻。从早上与弟兄姐妹们一同分享啊，整体要与那么底下咱们一同分享。我们知道说主耶稣针对教会啊，那么再讲主耶稣针对教会，他举了七，在十三章当中举了七个比喻，都十三章里又举了七个的比喻。那这七个比喻呀、啊，那都在七个的比喻，是对应着教会的不同时期，对应着教会的不同时期啊，不同时候会遇到的一些事情，不同的事例举了教会下手的。比如说啥种的比喻？比如讲幺人的比喻，比如说稗子比喻，比如讲配的比喻。那这两个比喻呢？那么这两个。就是在主耶稣在世的时候，教会所遇到的情况啊，教会所遇到的情况，就是主耶稣来查走，主耶稣来邀人，就有存在一些人不愿意接受道理的，正来一些人不愿意接受道理。那主耶稣在传扬福音的过程当中啊，耶稣在传扬福音的过程中，同样撒旦也不甘心，当有撒旦也不甘心，他撒下了稗子啊，他摇下了稗，要引诱人离开主，要引诱人离开主，来影响属神的子民，来影响属神的子民。那不但如此呢？不但如此，当我们的教会，那么的教会不断发展的过程当中，不断发展的过程中，那依然会出现一些的问题啊。今年会出现一些的问题，因为撒旦不甘心，因为撒旦不甘心，他会寻找任何有机会都要去侵害教会。伊咧找任何机会去伤害教会。那我们在这样的时期的时候，那么都这样时期的时候，我们要应当去注意什么呢？那么应当去注意什么呢？主耶稣举了芥菜种的比喻，耶稣举了橄榄人的比喻，应对我们当今的信仰，应对那么当今的信仰，对于我们自己来说，对于那么自己来讲，我们又要注意什么呢？那么又要注意什么呢？这芥菜种啊，这橄榄人在圣经当中，在圣经中对他的表述是，对伊个表述来说，百种里最小的，里百种里有最小的个。那这里面对于主耶稣的时代来说，只要对于基罗个时代来讲，他当时代可以形容到最小的种子啊。当你可以形容最小的种子，就是芥菜种。对嘞，橄榄人。就像我们中国当中有句话叫做，对，那么等啊，等等，说句话叫做。芝麻大点的小事儿啊，芝麻大的小事啊，我们不要去在意，叫那么讲那个在意，我们不要去介怀，那么那个介怀。那对于我们中国人来说，对于那么等个男人讲，我们用芝麻来比喻事情的
形容事情很小。那么用寂寞来形容讲，在手里的这些，好，几乎可以忽略不计。几乎了可以忽略不计。那在主耶稣那个时代呢？那么在主耶稣那个时代，他们是用芥菜种这个来比喻。为了用芥菜种来比喻，就是形容事件很小。对了，形容讲在手里啊，这些或者某一个东西很小。而且讲不啥物事，你这些行的可以忽略不计的，可以忽略不计。但是在教会的层面来说，但是在教会的层面来讲，被主耶稣所提及的东西来说，被主耶稣所提到的物事来讲，却是我们不可忽视的。可是那么不可忽略的，所以我们要分享这个芥菜种啊。你说那么要分享这芥菜种，是我们不可忽视的。啊，那么不可忽视的，就是不可忽视的种子。这个不可忽视的种子，虽然这个种子是很小，虽然讲这个种子有这些，可能我们手拿起来都不方便。那么可能手摇摆都不方便。但是因为它是神所告知我们的，但因为你神所告知那么，它却显得异常的珍贵，它显得相当的挺贵。那这个芥菜种呢？这个芥菜种，而不是叫我们说要去买种子。你叫那么讲个背种子，把它珍藏起来，将一个听装摆。而主耶稣是打了个比喻，而主耶稣呢打了个比喻，他说天国就像一粒芥菜种，天国就好像是和芥菜种。那天国我们刚早上有分享啊，天国那么需要我分享了，或者早今天有分享到说。今天我很想告，就是指着我们在世的教会，就是指着我们在世的教会。在世教会就像一个芥菜种，这教会就像一个芥菜种。好，那刚开始的时候，那开始的时候呢，在人的眼里是不起眼的，都难蛮就夸你了不起眼。就像我们的主耶稣，就像那么一个主耶稣，他降生在世上的时候，他降生在世上的时候，他的父母一个富有身份不尊贵，新人不停，他的挺贵，他家庭的经济，一家人的经历不富有，不富有，他长得一路啥啥龙，并不俊美啊，不正比。但是我们天国的道理，但是那么天国的道理，我们的救恩，那么一个救恩，就是要依赖于他。对了，要依赖于耶路。在圣经当中记载，在圣经里有记载，主耶稣降生的时候，耶路都刚那个是在马槽当中，都在保罗的道路。因为当时他们要去朝见神啊，因为到圣殿当中守节。因为当你不搞圣殿当中在那个守节，在那个时期，都那个时期，他们的旅店非常的拥挤。啊，我们个李磊是人恩者。那所以这个耶稣的父母啊，耶路的父母可能住店不及时，我们到来不及时，或者因为钱不够，而且可能因为钱不够。那无论怎样，不论的生啊，主耶稣降生在马槽当中，耶路刚念读者保罗等。哦，他的父亲只是一个普通的木工。父亲这个破烂的木工，在圣经当中形容主耶稣的面貌啊，圣经当形容耶路的面貌，说是无家型美容啊，一个无家型美容。但是就是这样的一个人，就是这样的一个人，却给全世界带来得救的消息。可跟那么真的爱都带来了得救的消息。让我们这个小姐，他不是一个王公王尊贵族啊，因你是个王恩贵族，但是他却是尊贵无比。但是耶路可能尊贵无比，我们不可轻视他，我们不可轻视他。他就是一辆种子，像种子一样，一就像真理一样，救恩的种子播撒在我们的心中，救恩的真理摇在那么个心中。在当时代的他耶稣啊，当你是来耶路，他传扬福音，伊传扬福音，相对于犹太教来说，相对于犹太教。他只是一个人，一只是一个人。哦，包括他的亲戚约翰，包括一个亲戚约翰，他是开路先锋，一个开路先锋。他所传的道，一些等于道，相对于当时的犹太教来说，相对于当年的犹太教了，也就像这个芥菜种一样啊，只当这个芥菜种一样，人为也有亲，难比。人有亲，但是就是从这样的一个人口中，但是就是从这样的一个人口中，他的道理，一个道理，却是生命之道，可是生命之道，不容我们去任何人去忽视他的，不能那么只有人去忽视他。所以我们看到说，就那么跨高讲，从耶稣时代，从耶路时代，就会发现
这话系哦，这在主耶稣传扬过程当中，在主一路传扬福音，无论是耶稣的身份，不论一路嘅行或者人数方面，而且进路，或者跟随他的跟随他人的地位方面，而且都跟随人人的地位方面，有尊贵的不多，有尊贵也不多，有智慧的不多，有地也不多。但是呢，就是这样的一批人，但是就是只有十批人传递的天国的道理，我们登得到天国的道理，让我们看到说，就那么跨到原得救的道理，得救的道理，不是看一个教会的规模，你跨到这个教会的基哦。不是看一个人的权势，你看一个人的根性；不是看一个人的口才，你看一个人的口才。而重要的是他所传的道理，重要的就是一所传的道理，能不能让我们去让能不能让我们得救，能不能够叫那么一个得救。在旧约的圣经当中，读在古约的圣经当中，我们会发现那么的话现啊，很多的先知，真是的先帝，即使是大先知，他所讲的大先帝，他们的去广传主耶稣的真理的时候，每个登行的真理也是嘞。哦，有很多人去毁谤他们。哦，都这些人毁谤阿妹，攻击他们，攻击阿妹。哦，甚至有一些假先知、假先知、假基督，甚至有些假先知、假基督去围攻他们，围攻阿妹，来批判他们说，批判阿妹讲，你只有一个人，得了十个人。哦，批判他的身份，批判一个个心核。哦，否。以此来否定他所传的，以此来否定一些等的道理。那这样的定论啊，这有个定论，绝对是不行的，绝对了不行的。那我们真耶稣教会当中，那么真耶稣教会等有一些个别的教派，有一些可能个别的，就会对我们真耶稣教会以一个称谓来说，对了，个别教派以那么真耶稣教会这个名称来讲。他说：“你们真耶稣教会这个小教派，你讲多么真耶稣教会这个小教派？他用小教派来形容我们真耶稣教会，以恩小教派来形容那么真耶稣教会。那我们可以想，可以理，可以知道它里面所包含的启示的态度。那么可以听到一话语当中所包含的这种轻视的态度，轻看的态度，轻看的态度。觉得你们教会，家己讲多么教会啊？刚有一百年之久，总共了十八年的久。那你们的教派，多么个教派？传道人不多，对老人不多，教会不多，教会不多，信徒不多，信徒不多。那你们所讲的，都没谁讲哎，都是拿着一本圣经，人有什么信仰？天天读着圣经的内容，大概呢，他信仰的对。你们的聚会形式，都没聚会形式，就是唱诗、祷告、听到，对了，唱诗、祷告、听到，没有像我们。我们又蹦又跳的，不求我们拍多跳，以各样的形式，以各样的形式，以各样的热闹，以各样的道理，来让这个教会，让自己的教派啊，来讲解的这个教派，感觉很热闹，刚刚讲道理，很有气氛，就气氛，所以就轻视我们的教派，可能得轻视这个教派。那对于我们真耶稣教会的信徒，对于那么真耶稣教会的信徒，我们要对于我们的教派。那对于那么一个高派，要有正确的认知，应该要正确的认知，就像当时的士人一样，就像当年的士人，就像当时的彼得一样，当年彼得一样，当面对到主耶稣的时候，当面对主耶稣的时候，知道主耶稣是有得救的福音啊！再讲耶稣。才落得救的道。有这那就必就要跟随耶稣。彼得都不跟随耶稣到底。不因为主耶稣是一个牧工的儿子。也不因为耶稣是一个牧工的脚。因为主耶稣无加行美容。不因为耶稣无加行美容。就轻视他。就轻看耶稣。轻看他。轻看轻视他。同样，我们的真耶稣教会。当然，那么真耶稣教会。虽然仅传教百年多，虽然是登高了十八年了，但是我们是延续使徒时代之教会，但是那么的恩师收罗西来的教会，我们所传的真理，那么谁等于真理，我们所定的五大教义，那么谁等于高大教义，十大信条，十大信条，这一切的内容，这一切的内容都是按照圣经当中所讲的，都是按照圣经当中所讲的。曾经有一个人，曾经有一个人，他也是外教派的，也是外教派，他告诉我说你告诉我们来探讨一个问题，那么来探讨这个问题，我说可以，
嗯，可以。那比如说探讨到圣灵，你讲探讨到圣灵，那我就说圣经当中这么讲。伊就讲啊，圣经当中咧，哪里讲？那他跟我讲，哦，这个伊当下就跟伊讲，他说某某神学家这么讲，伊讲某神学家哪里哪？他来否决我，伊来修改。他说你们真耶稣教会啊，伊讲都没真耶稣教会，比较落后，比较落后。因为回归圣经的这个运动啊，因为在回归圣经的这个运动是已经几千年前的事情了，已经做了几千年前的事了。现在已经有很多的神大而有名的神学家出来了，现在有这些大不出名出名的神学家出来，我们要去看这些神学家对圣灵的一些见解。那么要看这个神学家对圣灵的这种见解。我说我们所信的啊，邓老师讲，我们所信的是耶稣，那是耶稣所要听从的，那么谁有听从的是耶稣的命令，那耶稣的命令。那我们要离明明有耶稣的话语就在圣经当中，哦，明明耶稣的话语在读圣经的了，我们为什么不以圣经为标准？那么为什么本命以圣经为标准？不以圣经的解释为我们的准则，真理的标准神呢？啊，现在本命以圣经的道理作为那么一个标准呢？那而是以某个神学家，哦，那是以某一个神学家，人在解释圣经的时候，人读解释圣经的时候，都会因为自己的学识，哦，都是因为自己的学识，因为自己所处的环境，因为自己所处的环境，因为自己的感悟，因为自己的感觉，那所写下来是不一样的，写下来的，而最正确的，最正确的，就在圣经当中，就是在圣经当中。那我们真耶稣教会，那么真耶稣教会所定立的教义。谁定的教义？基本要道，基本要道，都是由圣经当中而出来，都是从圣经当中写出来的。所以，虽然我们目前为止，嗯，就虽然那么目前为止，相对于一些教派来说，相对一些教派来讲，信徒比较少，信徒会少，传道人比较少，传道人会少，教堂比较少，教堂会少。但是，只要我们认识到。但是只有那么能认识到，我们所分享的道理，那么所分享的道理，所得到的真理，所得到的真理，就是以圣经为标准，就是以圣经为标准，能救我们灵魂，能救那么灵魂，能让我们灵性强健的，能就那么灵性强壮的，我们就不可忽视它，那么的不可和忽视。虽然圣经已经传了几千年，虽然这圣经啊已经得了几千年了，但是我们依然不可小瞧它。但是那么今年不可小看伊，我们依然要重视它，那么依然要重视伊。我们在信仰的过程当中，在信仰的过程当中，我们不要因为教派的小。那因为高派的事，怀疑自己，都怀疑自己。圣经当中，圣经当中记载有一个人物，记载有一个人物，叫做但以理，叫做但以理。他们的国家，每个国家就是犹大国，就是犹大国。因为信仰的缘故，因为信仰的恩哦，他就被当时的当时，他们国家因为背逆神的缘故啊，国家因为离开神的恩哦，所以。被神所管教，被神管教，将他们交在巴比伦手上，叫他们交在巴比伦国的手中。所以国家当中，所以这国家当中啊，很多优秀的人才，真的优秀的人才，有用的工人，有用的工人，都被掳掠到巴比伦国家当中，都被掳到巴比伦国家当中。那在这个国家当中啊，在这国家当中，他们就要给这一批人洗脑，每得开始个这批人进行洗脑，给他们改名字，给他们改名，让他们学习他们的宗教。将每学习巴比伦国的宗教，甚至用一些律法来规定他们，甚至用一些律法来规定我们。曾经有一批人啊，曾经有一批人，对于但以理及他的几个朋友啊，对于但以理的一个朋友，能力超群，能力超群，充满了嫉妒，充满了嫉妒，所以就想办法告诉他，就想办法告诉他。告诉君王说，告诉这个巴比伦王讲，要铸造金像啊，要造金像，而且要求人要敬拜，当然要求人讲得了敬拜金像。如果除了这个金像以外，除了这个金像以外，再拜自己的神，再拜自己的神，再拜其他的，再拜其他的，就要将他从
他们丢入火窑当中。第二种会放入火窑的人。那但是但以利他的三个朋友。但是但以利所的朋友。在这样被掳掠的过程当中。都只有被掳掠的过程。他们没有怀疑自己的信仰。他们没有怀疑自己的信仰。他没有想说我整个国家都灭亡了呀。不说过大经济国家的都灭亡了。那我整个国家当中之前所信奉的耶和华神。我国家主头所信的耶和华神。那肯定他能力不及巴比伦神，他的能力不比不上巴比伦的神，能力不如巴比伦的君王，能力不及巴比伦的君王。那我就转向跪拜这些金像，我的对象跪拜这个金像，然后让依靠他们，依靠他们，让自己得到更大的利益，将自己得到更大的利益，并不是的，并不是这样。这三个人，这三个人面对君王的威逼利诱，面对君王的威逼利诱，面对自己同僚的攻击，面对自己同僚的攻击，他们却坚定自己的信仰，没得坚定自己的信仰。他说。我所侍奉的神，一个国色受行的神，能将我从烈火中救出来，能将我从烈火有等救出来。他说：“既火不燃，跟极寒不争。”哦，就是即使没有啊，就是讲极受刑不救，但我们也要绝不侍奉你的神，我们啊绝对不个跪拜这个神，也不敬拜你的偶像金像啊，不个跪拜这个个金像。我们看到在这样的一个。迫害当中，在这又是个迫害中，他的国破了，一个国家破裂了，他的家碎了，家也碎了，生命受到了威胁，生命受到了威胁，但是不能动摇他对真神的信心，但是不能动摇一对真神的信念。哦，这个信仰的种子，这信仰的真理，到天国的道理，天国的道理，依然。驻扎在他的心中，竟然驻扎在一个心的，所以他拒绝了君王，就得拒绝了这个君王。那神也安慰保守了他，神也保守了麦，让他们在火窑当中，将麦在火窑的浪保守平安，在麦平平安，不是因为火窑不够热，你因为火不够热。当时抬这三个人的。壮士啊！当你跟这三个人去战斗，哦，即使还没碰到火窑啊，他说个还别人卡到火窑，已经被烈火烧尽，已经个火窑个火个烧烧无了。可见当时的温度，可见这当你火窑个温度极其的高，相当的高。那在火窑当中的人啊，那么在火窑当中的这三个人却安然无恙，没可安全不恙，而且神开了尼布甲尼撒君王的眼，多年神开了这个哦尼布甲尼撒的眼睛，看到有神的使者，看到有神的手灵，与他们一起在一起，跟我们一起做了靠，保护着他们，保护着我，让我们看到，就那么看到，在信仰的过程当中，在信仰过程中，当我们真理的种子，当那么这个真理的真理扎进我们的心中，扎进那么一个心中，即使我们的教派，即使那么一个教派规模不大，规模不大，教堂不宏伟，教堂不宏伟，不宏伟，比如说一些学历不会说超高，也不讲学历这个，但是因为我们所传讲的，但是因为那么些等讲的，我们所信仰的，那么些信仰的，就是又真又活的神，就是又真又活的神，那我们就要坚持到底，那么的要坚持到底，绝不动摇，绝不动摇，也不要忽视自己的信仰，啊，那忽视自己的信仰，不要忽视真理的道，啊，那个忽略了真理的道，所以在聚会的时候，就在聚会的时候。我们要多听真道，那么要多听真道。我们不要因为自己听到多年，那么那因为自己听到多年，感觉好像每一篇道理，刚刚讲好像八十篇道理，都是在讲着信，都是讲着信，都是在讲着望，讲着盼望，都在讲着爱，讲着爱。叫我们要有信心，那么有信心，要我让我们有盼望，叫那有盼望，让我们要有爱心，叫那么有爱心。好像所有道理，或者讲所有的道理，都在围绕这一些，都在围绕这一些。让我们听信望爱，叫那么说听信望爱，让我们行出信望爱，叫那么行出信望爱。而小瞧了正道的内容，那小看了正道的内容，那这是不神不悦纳的，这是神不悦纳的。神
要求让我们 不可忽视这一粒种子，神叫我们那个喝了这时候的种子，而是认真对待，那是宁静的对待。它虽然是百种当中比较小的，它虽然是百种当中最小的，但是它是有生命力的，但是它有生命力的，它是要让我们让它在我们心中成长起来的，你要在那么心中的心量起来，所以我们所听得到就那么谁听得到，在我们心中，在那么个心中，在我们的行中，就那么行动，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就这么生活中，我们有没有行出来呢？那么不行出来呢？如果没有行出来，只个不行出来，就是我们这个粒种子啊，就那么这时候的种子，虽然在我们心中，虽然在那么心中，却被我们忽略不计，肯皮那么狠了不给，没有让它生长，不将伊那么行掉，就好像毫无意义一般，就知道不意义了。所以我们行没有行出来，就行这个不行出来，那是说明一点，那说明一点，我们信仰的过程当中，那么信仰过程我们忽视了这一粒种子，那么忽略了这颗种子，所以我们要将这一粒种子，就那么要将这颗种子重新拾起，重新拾起，并且让它生长，并且来将伊生长。不但如此，不但如此，当这个种子，当这个种子是神所播撒的，那神所摇落的，是人子所栽的，那进入谁栽的？那之后呢？你晓得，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那么叫主耶稣基督复活升天，复活升天，在这个种子，这个种子在这世上，都在世上，在田间，在这田岸不断的生长，一直不断生长。但是在长的过程当中，但是在长的过程当中，神给他本来的位置，神给伊本来的威力，本来的种类，本来的种类是一个菜蔬，那是种菜蔬，但是呢，但是嘞，它却变质了，这道菜蔬变质了，成为了一棵树，成为了一道树，所以它不守自己本位的菜蔬啊，这个那么讲到不守本位的菜蔬，它自己的本位。一改个本位，是一个菜蔬的身份，那这个谁来个行啊？哦，是要给人食用，要老个难吃个个，让人吸取里面的营养，让人吸收里有个营养，让人更好的成长，让人更好的成长。但是如果一个菜，但是这个是种菜，如果变成了一棵树，哦，这个变作是道树了，它可能在成长的过程当中，那一度成长过程当中，它吸收了一些，不好的物品啊，吸收了一些不好的物了，让它变质了，就将一个变质了，让它变味了，将一变味了，最终被离了神的给他的轨迹，就离开了神唯一的轨路。那这样的话，这样的话也是不蒙神悦纳的。阿拉不蒙神而答的。虽然这个种子，虽然讲这个是神所播撒的，那神谁摇落？但是因为我们人，但是因为那么难啊，这一个心田，这个心田，或者我们这个教会啊，那么这个教会，如果我们在这种子接纳以后，只讲那么接纳这个真理以后，却按着自己的想法，按照自己的想法，随意的添加一些营养料，双引号的营养，随意添加一些这个嘞，所谓的营养料，让自己的变质，将这个变质。那这样子的话，这样的话就不能达到神给我们的要求，就不能达到神给我们的要求，而不是说你讲神啊。行啊，你看我多厉害！你看我多厉害！你本来给我是菜蔬的身份，本来的给我了菜蔬的形，只是小小的，那细细老。你看我变到了大树的样子。你看我现在个多这多老老是不容别人小瞧的。哦，这样被人家比情况。啊，我是一个大树。啊，过来是到多树。你看我何等的厉害！你看我多厉害！何等的强悍！多啊个强！那神是要我们这样子的吗？心里爱你那么爱那吗？并不是的，不是的。在圣经当中，在圣经当中，神一直告诉我们，神一直告诉我们，神喜悦不守本位的人。神不喜悦不守本位的人。当天使不守自己的本位，当这个天使不守自己的本位，就被神舍弃了，个心个逆乱，让他没有得救的机会，将伊无得救的机会。但扫罗比如说旧约当中，比较古约当中有个王叫做扫罗王，这个王叫扫罗王，他不守本位，他不守本位。他在与腓力斯人征战的时候，他在个腓力斯人征战的时候，为了保证自己征战过程当中得胜，为了在这个征战过程当中得胜，为了自己免去惧怕，
为了做伊免去惧怕。这个敌军已经来到跟前，这个敌军已经就爬高了。哦，那他就想着说，伊就说着讲，原先打仗的时候，我来怕人的事嘞，都要要求撒母耳为他献祭，要求撒母耳为亨者。那在七天，撒母耳也跟他讲，这撒母耳也跟伊讲，七天的时间他会来，这七天了一定来。那但是呢？但是嘞，扫罗却等不了，扫罗别人哎，为了在明的。万民当中，为了在万民中，自己高举自己，高举，除去自己的惧怕，抵去自己的惧怕，让百姓不离开自己，将巴来那离开自己，依然拥戴自己，依然来恩待自己，为自己征战，为自己征战，所以他就越自己的本分，伊就越过自己的本分，来到祭台献祭的地方，离到亨者的地方，擅自献祭，擅作亨者，那最终呢？最终呢？撒母耳就责备他，撒母耳就责备伊啊！你这样所做的是错的，你讲爹那做了大个，哎，但你越了自己的本位，当爹要过了自己的本位，有些人就觉得，现在你看扫罗王很厉害，你看扫罗王这里啊，又可以做王，哎，做王，又可以打仗，啊，可以怕嘞，啊，你看又可以献祭，还很贼，你看。他一下子可以做三个人的工作，因为一下就可以做所有人的工作，他何得厉害？哦，把别人的工作我都做了，将别人的工作都给做了，操别人的心，操别人的心，做别人的事，做别人的事，越别人的位，越别人的位，这个人很厉害，这有人讲啊，真厉害。但是从扫罗对他所做，撒母耳对他对扫罗所做的事情，但是从撒母耳对扫罗所做的所累，进行的一个判断，进行这个判断，让我们知道，怎么知道？扫罗所做的，在扫罗所做的是错的，是不蒙神悦纳的，不蒙神而答的，因为君王没有资格献祭，因为君王你不做这个很只有祭司才有，只有这里才有。那但是呢，因为他的越位，但是因为一个。恶位，所以神不悦纳他，就显得不而得意。不但如此，不但如此，在主我们的神要求他灭绝亚玛利人的时候，都那么神要求伊灭绝亚玛利人的事嘞。但是他觉得亚玛利国家当中啊，伊就家己讲亚玛利嘅国家当，牛羊很俊美，牛羊之好，这个君王也不错，这个君王还不错。那我就把一些好的东西，我都将一些好嘅物，我就留下来，都给捞来。那留下来以后，那老了以后嘞，撒母耳就问他，撒表记得看你为什么要留下这些东西？你做什么不老子给问了他说百姓要啊。你讲哎呀，巴来没不啊，我要以百姓的心啊。啊，我要以巴来的心。百姓这样要求了，巴来按哪了要求了？我只能顺他们的心。我今天什么个意了？让他们让他们意可以得逞。什么可以嘞？这个嘞什么心意？那最终呢？最终呢？撒母耳也是不明白神的意思啊！啊，撒表自己明白神的意了，传达神的意思，伊就传达神的意了。说神不喜悦这些，你讲神不喜悦这个。即使你用这些看人看来很肥美的东西，你就得用这些难看哩做好的给没了，献祭给神，哼这个神，神也不悦纳。神啊，你啊，因为神更喜欢人听命。因为神更喜欢人听命，胜于献祭，来胜于亨祭。在扫罗王眼中，在扫罗王眼中，你看我做得多好！哦，你看我做得好，我不但打赢了战争，不但怕赢了，而且满足了百姓的心理需要，满足了巴来心理需要，又把肥美的献给神，又将这肥肥的献给神。哦，我做的事，你看我做的事，又得以自己的角度来说，得百姓的喜悦，得巴来喜悦，让神有的东西用。你看这样心啊，你看我做的是大大的好事。你看我做了多大的好事？但是真的吗？但是你真的吗？扫罗王带着以色列的百姓，扫罗王带着以色列的巴来，一次一次的忤逆神，说错又说错的，不给神。背弃神的律例，背弃了神的律例，背弃了神的命令，背弃了神的命令，让百姓对神不再遵从，将巴来对神不再尊重了，那不再完全的遵命，不再完全的听命，这是带着百姓啊，
真的带着巴来往灭亡的道路直奔，往灭亡的道路直奔。他觉得自己却做得超好，伊可家己讲，我做足好。我们今天在侍奉的过程当中，那么今天在受访的过程，我们也要心相当的谨慎，要相当谨慎。我们很多的时候，那么进谁系列呀？会不会也像扫罗王一样？会被求扫罗王说哟？哦，越过自己的本位，要过着个本位。哦，操控着教会，操控着教会。哎，教会你要怎么走？哦，教会你得啥个啊？啊，比如说。洗礼啊，比如讲在洗礼、圣功啊、新功啊，或者活动啊，而且讲活动，就感觉说，我觉得有这样的意见，那么说我有这有个意见，哦，你要听我的，你得听我的，甚至就拉帮结派，甚至可能还拉帮结派，要求教会听从自己的，要求教会个听从，打着名号说。爬掉这个庙，你看这时候举办洗礼呀、啊？你看这系列举办谁嘞？哦，这时候举办什么活动啊？这系列举办什么活动？会造就别人，哎，造就别人，造就某一些人，造就某些人。按着这些意思啊，你按照这些意思去要求。去要求，然后打着为别人好的名义，打着为别人好的名义，改变教会的策略，来改变教会的策略。那这样的话，这样的话就是越级本位，对了，要过这个本位啊。那这样子的话，这样的话，同样也是不蒙神悦纳的，当然也不蒙神悦纳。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们在侍奉的过程当中，那么在受访过程中，我们看到芥菜种，看到这芥菜越了自己的本位，要过着个本位，变了质，变质了，成为了棵树，成为了一道树。那这样子的话，这样的话，却不按神的意思去行，不按神的意路个走，去不得神的悦纳，都不得神的悦纳。一棵菜要变成一棵树，这一道菜要变成一道树，是因为它在吸取营养的过程当中，因为它在吸取营养过程中，可能吸取了一些有毒的物质，可能吸取了一些有毒的物质，让这个菜产生了变异，让这道菜产生了变异。那我们在信仰的过程当中，那么在信仰中，在我们侍奉的过程当中，在受访中，我们所吸取的营养，那么是吸取的营养，我们要以正确的为主，要以正确的为主，撇弃一切污染我们的，要撇弃一切污染的。比如说，在整个我们在我们信仰的过程当中，你讲在那么信仰中，今天在外教会来说，对国教会来讲，比如说一些节日，比如讲一些节节，那我们有很多的信徒啊，那么真正的信徒，我们觉得说，同样我是基督教的，我们说话，当然都是基督教的，我也要过这个节日，我不过这个节，但是神明明的说到，但是神明明的讲到，你要纪念我的死。要纪念我的死，神没有说你要纪念我的生啊，神不讲要纪念我的死。我们如果越过神的旨意啊，只讲要过神的旨意，说我有纪念耶稣的生，你讲我也不纪念耶稣的死，越记过纪念耶稣的什么什么各种复活，纪念耶稣这么好哇，那一。而且将这些以为教义来传扬，直接将这些当作教义在了传扬，这就是越过了神的旨意，这都了要过了神的旨意。我们很多的时候，那么进行吸取了一些社会上的一些不好的一些思想，吸取了这个笑一下。不好的塑料，因为我有看到部分信徒，因为等到我看到部分信徒，有些就会在群里在自己的朋友圈里面发，我现在都改朋友圈了，平安夜啊，平安夜，圣诞节平安夜平安，平安夜平安，圣诞节快乐，圣诞节快乐，怎么祝恩满满啊，怎么吉言满满，好像给人带来赐福的话语，或者跟人带来了祝福的话，但是其实我们是越过了神的旨意，但是其实那么了，越过了神的旨意，吸取了世间的一些错误的思想，吸取了世界一些不错过的塑料，然后去传扬开来，爱传扬，那这样子是不好的，这有了不好的。那不但如此，不但如此，我们在侍奉的过程当中，那么在受访过程中，我们也想一想，那么说着说，我们有没有吸取了一些不良的物质呢？不，吸收一些不良的物质呢？比如说，比如说，在侍奉的过程当中，在受访中，我们可能有组织某一部分人负责某个片区的卫生，那么组织不能负责保持个偏激的一类，有些人就负责后勤，为难的负责后勤，有些人负责打扫厕所，为难负责扫厕所，那有些人在负责领唱，为难负责领唱，有些人在正道，为难正道，
或者有些人在弹琴，而且有些人在弹琴。那我们在这侍奉的过程当中，那么在这侍奉中，每一个人有每个人的位置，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的威力。在这个位置上，都在威力上，我们努力的侍奉，那么努力的侍奉。但是有一些思想呢，但是有些思想却在穿动我们，可在穿动我们。怎么说呢？啥讲？哎，为什么专职啊？哎，为什么专职？哦，就很舒服的站在讲台上面讲道。哦，但是你要靠一讲脑。啊，没有去煮饭。不去煮锅。没有去洗厕所。哦，不去扫厕所。没有去打扫卫生。哦，不去扫一类。哦，没有去干一些粗活。哦，不去做一些粗的干务。哦，作为专职。作为专职。你就是所有教会的东西。啊，你到了所有教会没了。哦，打所有的卫生。哦，所有一类。哦，所有的该。脏活累活哦，所以艰难的去累的去哦，你都要去做，你都应该去做。要有些人这样的传播思想，有些人在那传播思想。那我们想一想，那么说的在圣经当中，在圣经讲到说，讲到讲，哎，传道要以讲道祈祷传道为事啊、哦，这个电脑要以祈祷电脑为事。如果天天扫厕所，大概个扫厕所，他有什么时间来准备讲章啊？有什么时间个准备讲章？怎么有时间去做工？啊、什么时间个做啊？但是我们有时候要也要认知到，但是有系列那么还有您去搞这个庄子也是人，这个庄子也是人，所以我们要体会他的软弱，还要体会也给也会休也需要休息，啊，需要休息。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每一个人有每个人的位置，大家人都有大家人的威力。我们不要想着说我在扫厕所，那么咱说讲我在扫厕所，为什么他不来？为什么一下不来？我们要想着说。那么要说我今天所做的，我今天所做都是为神而做，都是为神而做。无论其他人来不来，不论别人一旦不理还别人理，做不做，一不做还别人做，都不要紧。我所做的，我谁做？我能做的，我能做，我尽力去做，我尽力去做，我不去论断别人，我不去讲别人，埋怨别人，啊，不去埋怨。当然，你可以邀请他们一同来侍奉，当然你可以邀请我一同来受好，但是他们不侍奉。但是因为别人受好，我们不能攻击他们，那么不能去攻击，也不能受别人的言论挑拨，啊，不能受到别人恶人的挑拨，哎，就觉得说某某人也应该做这些事情，就觉得说这某人他应该做这手里。如果我们对每一个人有超过自己本位的一些要求啊，只要那么对别人有超过本位的这种要求，自己本来是一个信徒。你做着后勤的工作，那做后勤工作，却要求着做着后勤的工作，却要求讲道要讲什么内容？可要求个爱的讲老的都讲什么多？要读什么圣经？谈什么圣经？唱什么诗？唱什么诗？这就是越其本位。这可能到了叫要越其本位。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知道自己的定位。那么要知晓做一个定位，站在自己的位上，站到该个位里上。做好自己的工作，做好该的工作，这样才是蒙神悦纳的事情。这样才是蒙神悦纳的事。不但如此，不但如此，在这个芥菜种生产的过程当中，都在教来人成长的过程中，那我们看到，那么看到，当它成了一棵树，当它成了一道树，变质了以后。变质了以后，天上就有飞鸟竖在其上。哦，天上都飞鸟的竖在一个地上。我们看到说，那么看到。这个飞鸟，这个飞鸟、啊，从第一个比喻来说，真谈那个比喻了讲，主耶稣对这个飞鸟的比喻，耶稣对这飞鸟的比喻，就可以知道他是撒旦，是恶者。将这这飞鸟的带有着撒旦恶者。那这个恶者呢？这个恶者嘞，在撒种的时候，在摇篮的心里，他虎视眈眈，你们就来笑。那即使撒完种了以后呢？你说讲要了了以后，他依然是虎视眈眈。他依然还来还吹气。他一直在盘旋在这个种子的周围。一直拦住这个种子的周围。他不怀好意的围着种子。他不怀好意的围着这个种子，寻找着可吞吃的时间。哦，寻找着可吞吃的时间。寻找着可。打击的时候，下吹掉了可以打击的势力。亲爱的弟兄姐妹们，亲爱的下姐妹们，那我们在这样的世上，那么读这有世上，我们在教会当中，在教会中，我们要知道说，要知晓讲，除了我们自身活在这个世上，除了那么自己活在这世上，我们要为得救的道路努力的奔波，那么要为得救的道路努力的奔波。那在我们奔走的过程当中，就那么奔走的过程中。我们要面临一个
看不见的征战，要面临一个不欢迎的征战，就是撒邻里的征战，对了，邻里的征战，因为有撒旦虎视眈眈的盯着我们，因为有撒旦伊笑着那么。在圣经当中啊，读圣经里哦，记载约伯记当中记载，都要背记了起来。哦，真神对撒旦说啊，神对撒旦讲，你从哪里来？你从哪里？他说我在地上往返而来啊。伊讲我都在地上往返之里。啊，那他往返而来的干嘛呢？伊往返之里做什么嘞？就是要寻找可吞吃的对象。对了，要寻找可吞吃的对象。可以影响的对象。可以影响的对象。让我们看到说。在教会当中，在教会当会出现假先知、假基督、撒旦的工作，会出现假先知、假基督、撒旦的工作，是一个正常的现象，是一个正常的现象。那我们所要做的，那么谁要做的，就是要认识到这样的一个危机，就是要认识到这样的一个危机，然后时时的去警醒，真要时时的警察。那不但是教会警醒，不但是教会警察，那这个天国呢？这个天国，我们之前有解释到，那么主祷告又指着我们自己的心啊！啊，指着那么一个心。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圣灵的殿。不是给咱那么都是圣灵的殿。神对我们的要求。神对那么一个要求。就是要荣耀神去做。对了，要应要心。我们不能让鸟在我们飞鸟在我们的心中搭窝。那不能将鸟啊都那么心灯和搭窝走流。在圣经当中啊，读圣经里哦，有个人物，是个人，叫做亚干，叫做阿干。那他在增长的过程当中，一度增长的系列啊，就看中了敌国的财产财物，看到了这个得进的财宝。那神要求啊，要将这一些都毁灭尽尽。神要求讲要将这个麦浪都逼尽了。但是他偷取了财物，但是阿干呢偷又没了。那这就像。让这个飞鸟搭窝有搭窝的资梗一样，这好就好就将就这个来做流的个这个机会让这个贪的这个心啊，这贪婪的心启动了，起了，然后就飞鸟进入他的心，这叫的进的搞一个心，让我们看到说，那么的跨告，在贪方面。都在贪婪方面，在情欲方面，都情欲方面，在权势方面，都更势方面，这是都是一些枝梗，这都是一些枝梗枝干，这个都是一些秋季伸出来，撒出来了，让这个飞鸟有落脚的地方，将这个脚啊落靠的地方。那我们每一次听到，那么当初听到你，我们经常说，那么想想讲，我们有水洗，那么我水。水洗，水洗，有灵洗，灵洗，也有道洗，道洗。那我们经常有人说啊，难讲啊，我已经水洗了，我已经洗礼了，我已经得到圣灵了，我已经得到圣灵，所以我已经灵洗了，你说我灵洗了，那我我们也要再次经过道洗。那么还要再次经过道洗这什么叫做道洗呢？什么叫做道洗呢？就是听了道理啊，对了，听了道理，要不断的洁净我们的心，不断的洁净那么一个心，让我们的心清清洁洁的，就那么一个心能够清清洁洁，可以来到神的面前，可以离到神的面前，在每一次听到。都不会叫做听到，都是为要自省啊，都是为了做个审查。然后就要，如果我们心中有生出了一些枝干，只讲那么心啊，撒出一些秋季呀，我们就要拿斧头把它剁掉。把老脚板给它剁了。所以有时候我们看到圣经当中啊，就圣经当中就说到，你的广告真理就像两刃的剑啊，真理就好像两刃的剑，会把我们都剖开呀、啊，就那么划开这个划开那同样就是在把我们一些不足的地方，就那么一些不足的地方，我们为体贴情欲的地方，体贴情欲的地方都剖开都对了那在剖给他砍掉的时候，都在对了一个系列，就让这个不怀好意的飞鸟，将这不怀好意的没有立足的点，一直不立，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就亲爱的一下姐妹，我们要认识到，那么要认识到我们的信仰过程当中，那么信仰灯，神并不是给我们允许天空灿烂先不允许过那一点天空都能蓝他也知道，他也告诉我们，也告诉我们。必然有飞鸟要影响我们，必然有鸟影响到那么，要伤害我们，要伤害那么。那我们所要做的，那么谁要做就如圣经当中所说的，就是圣经里有谁讲的，要顺服真理，要顺服真理，以真理来
保护我们自身，以及你来保我们做定，来打压一些这些飞鸟的落下。你打压这些飞鸟，不容易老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就亲爱的弟兄姐妹，借着我们下午的机会，借着那么好的机会，我们要与我们弟兄姐妹们一同学习的，以那么弟兄姐妹一同学习的芥菜种的比喻。叫来人的比喻，它当当中有三步，一等等三步，就是一个是不可忽视的种子，哦，这个就是不可忽视的一个真理，哦，就是我们的真理，就是那么真理，哦，就是福音关于天国的真理，就是关于天国的真理，哦，为了我们的招牌不大。虽然那么高牌不短，哦，传扬的时间不长，等于时间不短，信众也不多，信众也不多，但是因为有真理的同在，但是因为有真理的同在，我们便是不能小瞧的一个教会，便是不能小看的一个教会。哦，我们要认识到我们教会是得救的教会。哎呦，你是教那么教会，那是得救的教会。那在这样的教会当中，在这样的教会中，我们要努力的发光发热，那么努力发光发热，要侍奉我们的神，守好那么一个心。那我们在侍奉的过程当中，那么在守好灯，要认识到自己的位置，认识年轻族的威力，看到自己可。怎样可以为主做工？看主意，哎，怎样可以为主做工？然后将自己的岗位守好，将有修好主意岗位，将神所交托我们的工作做好，将神所交给我们的工作做好。让我们在面对神的时候，将那么面对神的事嘞，可以坦然的见神，可以坦然的见神。让我们的心，将那么一个心要持守圣洁，持守圣洁。让我们的不让情欲在我们心中。长出枝条来，不将饥饿都那么心灯撒出枝条里，让不怀好意的恶者，将不怀好意的恶者有落脚的地方，不将有落脚的地方，让我们所做的，将那么谁做的，所行的，谁行的，都有神的悦纳，都蒙神悦纳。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门，阿门。